意面。我这是4份，这个是番茄肉酱的。蟹黄的。这个味道还是可以的，就是没有肉，它都是酱包。这是黑椒的。黑椒的最好吃。可能也是吃习惯这个味儿了。沈阳白肠。9分瘦1分肥，都是大肉块，不咸，很好吃这家。它用的都是那个猪后腿的肉，可嫩了这个肠。有点烫。姑娘一定要吞这个肠。
百香的香菜面，尝一下。它只有1包酱包和2包香菜包，全是香菜味儿。爱吃香菜的肯定爱吃。还可以，挺好吃的。待我尝尝汤。香菜味儿反正就是挺浓的。汤挺好喝。Hello， 姐妹们，今天我们吃这个沙拉汁儿拌面。鸡蛋。这个是减脂沙拉汁，拌什么菜都好吃。
啊，好热呀！嗨，姐妹们，今天吃这个葱油拌面。有香有香的。猪肉虾仁的，它这个葱油是真的很香。荠菜猪肉的。我一吃面就想吃蒜。冰激凌蛋糕。哇，太棒了！这个
上面是奶油，下面是雪糕。好凉。太好吃了。下面有一层蛋糕的。草莓太酸了。好冰。太冰了，姐妹们。粉蒸肉，然后这个是腊汁肉揪面片。好。这个面片好香。它这个应该是做那个夹肉饼的那个肉。
肉还挺多。这面真好吃。这个面特别劲道，肉汤都泡在这个面里头了。这个面真香，姐妹们。蘸着这个辣椒油。这个肉烧的不卖，它这个地方。肯定烧的，人家肯定了，人家给你要多少给你要啥，也大锅里没法卖，肯定要求。把这翻译。好香这个面。巧克力哈豆。
这个是没有花的。拉库比，来点醋。哎呀妈，还是这么辣。豆角肉蛋，再把我辣哭我就生气了。豆腐了。每次给我放这么多辣椒。
以后不喝太好了。红油擀面皮儿，这是2包的量，它量很大，还吃了2口。它跟面皮不一样，它是那种有嚼劲的那一种。里面还有这小面筋，然后它是香辣的，不辣。